在的老公。此刻，我满心欢喜地站在这里，觉得一切都是最好的安排。和你相处的日子，每一天都好像平淡无奇。需要你的时候，你总会第一时间出现在我身边。感谢你用最大的耐心包容我所有的小脾气，感谢你爱我原本的样子，不试图改变我。感谢你替我挑了每一套的婚纱，尽心尽力陪我筹备了这场婚礼。Let me be filled with kindness and compassion for the one。谢谢你走进我生命里，让我明白什么是爱情，也让我看见幸福的样子。经过漫长的准备，终于等到了今天，可以大声地在大家面前称呼老婆。Help me to love with open arms like you do。我觉得很高兴可以跟你当同事，虽然现在大家可能各奔东西，但是很高兴我们可以跟你做朋友。祝你们以后幸福美满，可以一直牵手到老。Ega， 祝你们新婚快乐。感谢岳父岳母，谢谢你将你的宝贝女儿交给我，我一定不会辜负你们期望，给他幸福的生活。然后我要谢谢我的爸妈，将我带到这个世界，细心教导。Even in just a smile, they would feel a father's love。亲爱的老婆，你知道我不是一个擅长花言巧语的人。你常常说我是个直男，但直男会好好珍惜你，会努力做一个让你信任的人，努力创造属于我们的生活。谢谢你相信我，选择我，谢谢你爱我，我们会一起白头偕老。携手共度美丽人生，祝嘉龙跟子婷幸福快乐美满，祝你们新婚快乐，间谍情深。一起从青丝到白发，一起成为开心的老头子跟老太太。